大家好，我是陶云，欢迎来到中国政改频道的周日播客节目《中国托克维尔的法国民主探险记》。我将在这个节目里和大家分享我的16年探险故事。今天讲的是第4集 Bonjour 你好法语菜鸟，介绍我31岁高龄打引号的高龄初学法语的故事。我学法语的学校是法国的半官方法语培训机构 Alliance Française， 中文叫法语联盟，按法国法律定义是一个非营利性的致力于公共事业的基金会，成立于1883年，现任的荣誉主席就是法国总统马克龙。所以一方面其教学质量是可以保证的，另一方面作为向全球推广法语教学和法语文化的类官方机构，它也在潜移默化中传递着法兰西的价值观，更精确地说是传递法语方式表达的普世价值观。2011年我给法国前总统奥朗德，当时他还是总统候选人，有一个访问中国的建议计划中，就有请他在中国的法语联盟学校上一堂法国文化课的安排。又比如在我收到的法语护照的扉页上的引用语也表达了法国的价值观。所谓的法语护照就是我们法语联盟学校的法国特色的学生手册，法语是 Passeport pour le français。 我在视频里加了图片，大家可以看到。法国探险记是播客节目，但是我偶尔也会根据故事需要加些图片。图片背景是巴黎的著名景点蒙马特高地，从这里可以鸟瞰整个巴黎。巴黎严格控制高层建筑，所以视野非常好，从这里就可以一眼望到天际线。蒙马特高地也是电影《天使爱美丽》的主要拍摄地点。在我的法语护照的扉页上印着一句语录 On n'habite pas un pays, on habite une langue。 我们不属于同一个国家，但我们说同一种语言。引用自罗马尼亚裔的法语作家 Émile Céron。 老法兰西是殖民地大国，所以法语不仅是法国的国语，也是很多前殖民地国家的官方语言和常用语。二战以后，法属殖民地纷纷独立，但在政治经济文化上又和法国保持着密切联系，所以在1970年就成立了法语圈国际和地区国际组织。到目前为止，会员国、准会员和观察员共有88个，覆盖人口达到12个亿，其中法语人口为3.2亿。因此法语圈组织是法国影响世界、保持其大国地位的重要手段，有点类似英国搞的英联邦，但是其在法国的地位和实际作用要比英联邦大得多。比如法国宪法里专门有2条来定义法语圈组织的。第87条，法兰西共和国推动发展法语圈国家和人民之间的互助与合作。第88条，法兰西共和国可以与希望同法国合作以发展其本国文明的国家缔结条约。当年我看到法语护照上的这句引语，我们不属于同一个国家，但我们说同一种语言，当时的第一反应就是想到儒家文化。比如我们不属于同一个国家，但我们都遵循孔孟之道。可以说在我会用法语听课之前，就已经上了一堂法国外交课了。到了法国以后，我专门研究了法语圈组织和儒家文化圈。在我2022年竞选法国总统的政纲里，还专门讲到了以法国为核心的法语圈国家和以中国为核心的儒家文化圈国家之间的合作。现在我在民主中国的执政纲领里的外交战略中，就有儒家文化圈国家及地区组织的内容，其最早期的灵感就可以追溯到我看到法语护照的第一眼。我大概是2005年4月报名法语班的，正式上课是在7月5日。在我的法语护照上，第一次报名页上都有记录。这个班是0起点的初级班，就是从法语字母 ABCD 教起。每周2、4晚上6点半到9点，持续4个月，要上到11月10日。7月5日第一天上课的最大收获是我有了一个法语名字 Serge S-E-R-G-E。 在我的法语护照上的姓名栏里，除了我的本名陶云外，也还写着 Serge。为啥选这个名字呢？其实很简单，因为它短，对我来说发音也很容易。但实际上它的发音并不容易，因为对中国人来说，最难发音的法语字母就是字母 R。英文里是发翘舌音 R， 和我们的拼音 R 差不多，但是法语里的 R 要发浑浊的喉音和，
中国人发这个音是有点困难的，就像法国人学汉语，最难的发音是马马马马这4个声调，因为法语里的每个音节都是一个声调，其声调的变化是体现在整个句子中的。我选 Serge S-E-R-G-E 这个名字是很偶然的，但是人生很多时候的偶然有着冥冥之中注定的必然。2年之后，邀请我第一次到法国做客，使得我能成功解决巴黎政治学院录取信问题的法国朋友也叫 Serge， 而且他和我一样都是属老虎的，比我大1轮。而我在法国开始政治生涯的城市克莱蒙菲朗的市长也叫 Serge， 还有法国的国宝级歌手 Serge Gainsbourg 也和我同名，他是我最喜欢的法国歌手，不仅是歌，更重要的是他的艺术创造充分体现了法国的自由的价值观。这些故事我在以后的故事里会一一介绍的。视频下方的描绘栏里有其2首歌的链接，一首是 Les femmes c'est du chinois， 中文意思是女人啊就像中文一样难懂。在法语里 chinois 除了表示中文之外，也表示极难搞懂的事情。Les femmes, c'est du chinois. Le comprenez-vous, moi pas. Celle-ci est une gamine qui tient tellement à sa peau qu'elle baisse ses yeux en creux de Chine, mais jamais son kimono. Les femmes, c'est du chinois. Le comprenez-vous, moi pas.就那么几句，已经唱出了多少男人面对女人的无奈，即使你不懂法语也能体会到。另一首是 Serge Gainsbourg 改编的法国国歌《马赛曲》，他把庄严的进行曲改成了轻松的说唱音乐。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点开链接听听。法语和英语相比，还有一个重要特点，就是法语是生物学的语言，因为每个法语名词都有男女之别，即阴性和阳性的区别。但是其性别区分是没有逻辑规律的，比如每个国家都有男女之别，法国 France， 中国 Chine 都是阴性名词，而日本 Japan、加拿大 Canada 都是阳性名词。法语还有主谓宾倒装的用法，就是把宾语提到谓语之前，直接跟在主语后面。从逻辑上看，有时还显得很浪漫。比如我爱你的表达，中文里是主谓宾的次序我爱你，英语中也是主谓宾的次序 I love you， 但在法语里是主宾谓的次序我你爱的次序 je t'aime。好像是爱情可以排除任何障碍，让我和我爱的你更直接的手牵手。而且从发音来感觉，其特有的鼻音让这句爱的表白更显得深情。大家可以比较一下中英法3语的表达。我爱你 I love you je t'aime。 法语还是一种外交语言，这个大家都知道的。但大家不知道的是，法语还是一种能说服不懂法语的谈判对象的外交语言，尤其是当你的谈判对象是美国人的话。我在美国旅游的时候，曾经和租车公司有过一次争议。我当时的英文还不够流利，而租车公司的工作人员不懂汉语，也不懂法语，但他知道我讲的是法语。结果在我发表了1分钟的义正言辞的法语演讲后，他就让步了，我们中美双方就握手言和了。后来在美国的法国人告诉我，因为法美关系源远流长，而且法语代表了老欧洲的贵族语言，所以在美国你一个华人说英文对美国人来说太平常了，但你长着一张中国脸，居然能在美国土豪面前讲流利的欧洲老贵族语言，那就很令人敬仰了。
因为对绝大多数美国人而言，一生都碰不到会说法语的中国人，所以觉得很有趣，对你就愿意礼让3分了。看来法语虽然没有英语更实用，但更能凡尔赛一点。比如美国人自己也是这样，美国人好附庸风雅的，往往在吃饭前会像法国人一样用法语说一句 Bon appétit， 祝你好胃口，就是吃好喝好的意思。大家以后和美国土豪吃饭时也可以装一下 Bon appétit。 我再念一遍 Bon appétit， 大家会念了吗？小伙子们也可以哄哄女朋友哦， Bon appétit。 我现在法语很好了，再来讲这些学法语中的故事是很有趣的，但在2005年刚学的时候是非常艰难的，因为我年纪大了，31岁，记忆力没有年轻人好。我的最大的困难在于我必须看过了单词的拼写后才能记住单词的发音，仅仅靠听我无法记住。比如陌生的法国人相互介绍以后要说一个词 enchanté， 中文意思是幸会的意思，很简单的词 enchanté， 但是我在看过这个单词的拼写之前总是记不住。另外新单词我也是前背后忘记，年轻人记忆好几遍就记住了，我即使重复多次也不行。那怎么办呢？我就用了一个特殊的6次背诵法，一个单词要背6次。我把新单词写在小卡片上，一张卡片正面写几个法语生词，背面写音标和中文意思，然后几十张卡片加起来作为每天背诵的规定动作。按时间顺序，每个单词要背6次。第一次是学到的当天，第二次是学这生词的第2天，第3次是4天之后，第4次是1周之后，第5次是2周以后，第6次是4周以后。我给每组单词都编上号，也画了背诵的时间表，这样我每天都要背几百个单词，因为有不同的组。我坚持了这样高强度的单词背诵4个月后，就有了基本的法语词汇基础了，以后就可以通过正常的阅读和听说来稳步提高了。这样高强度的背单词方法要在法语初级过后向中级进步时开始，也就是说你得有一定的法语词汇和阅读基础之后再开始，效果最好。从2005年7月5日开始，我除了上班就是学法语了，晚上也不去酒吧听歌约会了，因为每周5小时上课学的东西我要用20个小时甚至更多的时间来消化，所以在外语方面的第一反应就是法语。我记得有一次我接待日本共同社的记者，在该用英语说 yes 的时候，我第一反应是法语里的是的 oui。 碰巧这个日本记者是懂法语的，大概曾经派驻法国过，听到我突然蹦出的法语 oui， 就勾起了他在法国的美好回忆，和我不拉不拉说了一堆法语，可惜当时我都没有听懂，但只能假装听懂，深有同感的表达赞许。从2005年学法语到2007年离开中国，整整2年，我自己开车在车里听的歌曲也都是法语歌曲。当时我父母住上海市区，我自己住在近郊的南翔，就是以南翔小笼包和古艺园出名的小镇，当时还是很宁静安详的小镇。工作呢是在长宁区的天山路和中山西路口，每天要开车从外环转延安路高架。当时上海的车不多，外环的限速还是120公里，早上很空，晚上也不堵车，所以我每天早上都迎着朝阳，听着法语歌上班，每天晚上向着晚霞，听着法语歌回家。Il m'a dit des mots d'amour, des mots de tous les jours, que ça me fait quelque chose. Il est entré dans mon cœur une part de bonheur dont je connais la cause. C'est lui pour moi, moi pour lui dans la vie. Il me l'a dit, l'a juré pour la vie. 这种感觉就像是已经到了法国。我在法语的自传里是这样描述的： La France n'est plus ailleurs, mais ici.
Dans l'espace de mon Audi noir, avec une musique rose, traversant Shanghai, doré par le soleil。中文意思是，法国不在他处，就在这里，在我的黑色奥迪的小天地里，它伴随着玫瑰色的音乐，穿过镀着金色阳光的上海。2007年11月，我开车带着3个中年法国朋友去苏州玩，在路上也放着这些法国流行歌曲。Je me baladais sur l'avenue, le cœur ouvert à l'inconnu. J'avais envie de dire bonjour à n'importe qui, et ce fut toi. Je t'ai dit n'importe quoi, il suffisait de te parler pour t'apprivoiser. Aux Champs-Élysées, aux Champs-Élysées, au soleil, sous la pluie, à midi。他们特别高兴，手舞足蹈的跟着唱了一路。我挺纳闷的，这些歌有这么流行吗？他们大笑不止，对我说：“你说的这些不是法国现在的流行歌曲，而是几十年前的经典老歌。像那首《La Vie en Rose》，玫瑰人生就是40年代的歌啦。这些经典歌曲都是他们从小唱到大的，就像邓丽君的歌在华语乐坛一样。原来我2年来为了未来而营造的法国生活氛围，其实是一个怀旧的法国。当然我也很喜欢，或者说更喜欢，因为相对今天杂乱的法国，传统的法国更和谐。除了文化之外，在国内的法语学习期间，我有更重要的收获，那就是看世界的角度，尤其是从外部，从法国和西方的视角看中国的角度。这从根本上颠覆了我原先的认知和方法。1949年前的中国绝对没有中共宣传的那么糟糕，甚至远远比今天的马列中国更文明、更进步、更有道德、更有理想，也更有希望。这种从内到外全方位看中国、看世界、看问题，乃至看待现行人文科学体系的整体性视角和全球视野，是我后来构建自己的思想体系最重要的工具。下一集的中国托克维尔的法国民主探险记是变身法国人看中国，我就讲讲几个奠基我的思想体系的，还有中国民主模式的里程碑式的故事。谢谢收听，我是陶云，请订阅中国政改频道，下回见。